各位早晨，欢迎收看星期二朝头早天文台的天气报告，我是李凤莹。高空扰动正是为广东带来雷雨，实体今朝的雷达图像看到香港附近的雷达图像都比较花的，预计今朝骤雨会比较多，大家站出门口的时候记住要留意天气变化和带定把遮在身。至于雨量纪录方面，今朝天文台就在九龙、港岛和大屿山某些地方录得超过10毫米的雨量纪录。气温方面，在今朝6点钟的时候，各区的气温普遍就是介乎在26度至28度之间。在大范围的卫星云图看到跟高空扰动相关的云带正是覆盖在广东的。我们预计下午骤雨会逐渐减少，到时我们会在云层转薄，我们会有机会在云层之间的罅隙就是见到阳光的。另外望远一点，在菲律宾附近看到有些云团，这些云团就是跟一个广阔低压区相关，我们预计这个广阔低压区会在这个礼拜的中期就是进入南海，并且逐渐发展，天文台会继续密切留意着它的动态。至于今日的详细天气预测方面，预计会是大致多云，另外会是有骤雨，局部地区会是有狂风雷暴，下午骤雨会是逐渐减少，短暂时间会是有阳光，最高气温会上到大概31度，风势方面是吹和缓的偏东风。至于展望方面，我们预计随着高空扰动的远离，接下来一两天我们天色好一点，会部分时间有阳光，不过接近周末的时候受到低压区和东北季候风的影响，到时骤雨又会是增多。这一节的天气报告就讲到这里，再见。